已经开始在录影了，真的。这里是港都，然后我们现在在这应该是真爱码头或者是什么码头，反正呢就是高雄2010年灯会的某一个观看的地方。看来我们的灯会主场，对，就是这个。这个应该是主灯，然后还有水舞以及烟火区，应该很快就会开始。烟火区。还有高雄灯会的主会场，舞台很大，但是我看不到。我们在美食考验区，看着明月，很亮的明月，然后看这边，对，开始了，移动了，很快吗？哦，主灯启动了，主灯升来了，主灯就是左前方那一个。